那现在我们再来看，如果是看跌期权呢？我们也是结合例子来说，假设我告诉你，投资者是买了一个看跌期权，当前市价100，然后也是约定的执行价格也是100元，到期日呢也是一年后的今天，假设期权价格也是5元，但是看跌期权，看跌期权是什么意思啊？它赋予你按照约定好的价格卖资产，对吧？它赋予我的是卖权。按照约定好的价格卖资产，那大家可以理解一下啊。如果我要是买了这样一个看跌期权，那就是我有权利把这个股票按照100块钱出售，对吧？假设我告诉你啊，一年后如果股票价格市价跌到1块钱了，那对于我来说我太高兴了。为什么？我去股市上花1块钱把股票拿到手，然后我就去找这个。就是空头，也就是合约的那个卖方，因为咱俩有约定嘛。我是你给赋予我一个权利，就是我们的合约的买方有权利，按照约定好的100块钱把股票卖给这个，就是合约的卖方嘛，对吧？卖给这个空头嘛。所以这样一来，大家看，是不是我只要花1块钱从市面上把股票买回来，我卖可以卖多少钱？我可以卖100块钱啊，这是卖价。看跌期权，它的执行价值是卖资产，所以它既然是要卖资产，我就巴不得这个将来资产市价跌得越低越好，跌得越低，我用很便宜把这个资产拿过来，我去卖，是按照高价格来卖，对吧？所以呢，我们来看一下啊，我们也是画个图，比如说横轴是我们的到期日的股价，就是一年后股票的价格，我们教材上给了一个代码，用 AN 是吧？这是到期日股价，那我们来看一下啊，我们纵轴表示到期价值或者说净损益哈，我们先算到期价值吧，也是约定好了执行价格 X 是约定好的100元，在这块哈，比如说我们一百这块是100，那现在我们想问一下你啊，第一种情况就是如果股票的市价，比如说第一种我刚才讲了到期日的市价哈，比如说跌了啊，我们别跌那么惨了啊，80块钱吧。跌到每股80元，什么意思呢？从市面上啊，我们要想买股票，我只需要花80块钱买，但是我卖的话，可以按多少钱卖呢？可以按照100块钱卖。所以，如果股票的市价是80元，那我要求卖多少钱呢？那就是我要求卖100块钱。所以，也就是说，你花80块钱买的东西，转手卖就能卖100，所以你是不是可以？赚20块钱啊，所以呢，一样道理啊。如果这块是二十，那你这个地方也是二十，因为到期价值嘛，和它这块一样，所以45度线，对吧？它是一个45度线。那么理论上最好的时候是什么呢？当股票的市价，比如说我们说不可能跌到零哈，那我们就近视吧。比如说这股票价格跌到1分钱了，如果股票市价跌到1分钱，那我太高兴了，我只花1分钱把这个股票拿过来，我就去找你去了。比如说你是期权合约的空头哈。你是这个卖合约方，我呢是期权合约的买方，也就是我是多头，就是主动这一方。咱俩原来约定的，我有权利把这个股票按100块钱卖给你，对吧？现在市面上1分钱的东西，我拿过来我就要卖给你100，那我卖给你100，那你必须卖，那你就必须要这个给我100块钱，我把股票给你。那你如果需要钱了，你去股市上去卖，你也只能卖1分。所以这样一来，对我来说呢，我就赚钱了呀。我花1分钱买的东西，我卖100块钱，我能够赚99.99块，而你就亏99.99块了，对不对？就是我们对于这个空头是被动的嘛，多头是主动的呀。所以你可以想一下，就是股价跌得越惨啊，那么对看跌期权有利。所以你理解了以后，你就顾名思义，看跌期权是希望未来的股票市价跌，跌得越低。你这个差价就越多，是不是？你要赚的是什么钱呢？卖价按 X 卖，你是按照 AN 这个价格去买进来，但是卖按 X 卖，对吧？所以它俩的差价就是你这个期权合约值这么多钱嘛，对不对？我这由于有这个合约的存在，我就能按照高的价格 X 去卖掉它，所以它也是赚差价，但它是希望跌，希望 AN 要比 X 低。是不是？
但是，一旦股票市价，大家看我们第二种情况，如果股票价格涨了，涨到比如随便说一个数，每股105，那什么意思呢？你如果手里有股票，你要是自己卖，你可以卖到105，拿着合约卖给别人，只能卖100，那怎么样？我不卖了，对不对？或者说我不可能我去市场上把这个股票花105买过来，我再找你去行权去，我再卖给你100，不可能的。对吧？所以顾名思义，看跌期权，希望到期日的股价下跌，价格下跌了，我就可以赚差价，因为那个 X 行权价格是卖价，那就是我卖的那个价格 X 就超过了我这个当天那个价格的差额，那就是到期日价值。但是如果一旦股票价格涨呢，那这个合约废止一张我不要了，那就是不行权了，对吧？这是我们谈到期日价值。那净损益呢？你说了，比如说我谈第一种情况，股票的市价下跌了，所以拿着合约卖呢，我能卖100，一个把价值80块钱的东西，我卖了100块钱，所以这个合约是值20的，对不对？但是你当初为了买这个合约花了5块钱啊，所以净损益就要往下做位移，对吧？往下做一个平行线，这是我们谈的多头，也就是我们合约的买方。它是比较主动的哈，但大家看，我接着看，如果是卖方，他是卖这个看跌期权，那你想我要画图的话，买方要挣差价，那卖方就得被动的嘛。我说买方是主动的，卖方是被动的，只能按照买方的选择形式，所以人家要挣差价，你怎么办？那对于空头来说没办法，你挣多少我赔给你多少，对吧？你挣的那个差价就是我赔给你，就是我给你的。因为你来找我行权来了，是不是？所以呢，对称的，但是反向的，是不是？然后呢，等到你不行权了，哎呀，我好高兴啊，我不用赔钱了。所以我空头最高兴的时候是多头没行权，是不是？然后但大家看，我们要求净损益呢，因为空头是卖合约的，所以它是往上做平移，对吧？往上做平行线，就是我们的这个空头，也就是期权合约卖方啊。空头它的这个图形，所以其实你可以看，从这个图就可以看，我们对于不管是看涨看跌，多头和空头就是我刚才讲的买卖双方哈，彼此是零和博弈。但是我们这个买方，也就是多头，它是主动的，对我有利就行权，对我不利不行权。而这个合约的卖方，也就是这个空头呢，它是被动的，只能按照多头的选择形式。另外注意，期权价格对于多头是投资成本。你在算净损益的时候得减，而对于空头是出头收入，你在算净损益要加，是吧？所以，我们来还是看我们刚才那道题。我们刚才那道题谈的是看涨，那我们先来看看跌期权。假设我们给了你一个看跌期权啊，它期权价格，比如说给你是5块2毛5，是吧？我们就按他给的这个来算哈。大家看这个第五小问，他说丙公司是购买了一份看跌期权，大家看它是。买的是一个看跌，看跌期权，大家看，顾名思义，希望价格下跌，是不是？看跌期权授予你是卖资产的权利，是吧？按照约定好的那个价格卖，资产怎么跌你都不怕，对吧？你就按照那个高的那个价格去卖，是吧？是这意思。然后呢，又告我们标的股票到期市价是45元，但你注意到我们这里面给的执行价格是多少？37。你既然执行价格是37，而你的市价45，你给涨了。我们要的是看跌啊，结果你涨了怎么办？我多头就不行权呗。所以对于丙来说，到期的这个期权的到期价值怎么样？对我来说废止一张，我不要了，零，是不是？啊，也就是说我不拿合约，我要自己卖股票能卖45，拿了合约卖，我刚卖37，我要这合约干嘛呀？所以合约不值钱，对我来说。那但是我们还要注意净损益，到期的净损益。你当时买这个合约可是花钱了，花了5块2毛5的，所以零减去5.25，所以是亏了，是吧？你就亏了你原来的那个期权价格。那对于丁来说呢，他是卖方，对吧？他是空头啊，这个丁是卖方，我们俩彼此零和博弈，你不行权。卖方是被动的，你不行权，我也不行权。但是我们的净损益呢？那我就高兴了。为什么呢？
我当时出售这个合约有5块2毛5的收入，就是这个是负的5块2毛5，这个是正的，就是我们两个彼此是什么呀？零和博弈的，对吧？你赚多少钱，那就是我赔给你的，我就亏多少钱。我们接着看第七问啊，它到期日市价是30块钱，也是说问你这个丙啊，丙是购买的，所以它是买方嘛，所以既然是买方。看跌期权，我们希望价格下跌，所以对于我们这个丙投资来说，它的到期价值是什么？就是正差价，你就记住是吧？那这个差价呢，我们是希望价格下跌，所以应该是 x 减去这个到期日的价格。那我们的执行价格37，到期日市价是30，我差价是7，我赚了7块钱差价，就是市价和我 x 之间的差额，对吧？就是这样的。那么净损益呢？因为你当时买这个合约花了5块2毛5嘛，所以你要把这个当时买的这个合约的5块2毛5得扣除，七减去5块2毛5，那就是1块7毛5了，是不是这样啊？那现在我们再来看第八问，托这个丁呢是卖出，那就是丁是空头，对吧？是出售方，所以你都不用管了。我们俩就是，你是七，我就是负七，对吧？零和博弈嘛，你是七，我就是负七。那净损益呢？你是1块7毛5，我就是负的1块7毛5，就这意思，对不对？然后我们接着看第九问啊，他说如果这个丙投资人呢买了一份看跌期权，他就问你标的股票到期市价是多少，投资人不会亏损啊？我们刚才看，哎，他这个是赚钱的，但是呢，到期市价我们想估计一下。那么就说我们是希望它股票价格是下跌的，对吧？也就是说，对于丙来说，我们是希望执行价格37减去这个价格，另外还要减去我们的初始投资成本是5块2毛5。我希望它应该怎么样啊？哎，大于零，对吧？临界点是等于零，大于等于零。那这样一来，我们把这个 AN 的挪到等式的右边来，那就说我们这个到期日股价要小于等于37减去5块2毛5了。对吧？那就是31块7毛5，是这样的哈。这是我们谈的有关，就是看跌期权，对吧？那我们也是来总结一下哈。你看，看跌期权，我们顾名思义是让希望价格下跌，所以如果到期日这个股票市价啊，我们这个市价都指的是到期日的哈。如果到期日市价小于执行价格。那么看跌期权的话，买方他就要行权了，对吧？就顾名思义，买方要行权，他要行权，他就要怎么样啊？他就要赚这个差价，也就是 x 减去，也就是说我们要行权的话，那就是希望 x 要超过这个到期日股价。然后呢，如果买方要行权要赚差价，卖方就要赔给他，所以卖方是负的 x 减去 an，对不对？所以他俩的绝对值相等符号相反的。但是如果市价涨了，到期日市价涨了，那我们买方和卖方两个都不行权，对吧？因为买方是主动的嘛，买方不行权，卖方也不行权。但如果你要让我求净损益，那就要把我们说对于买方要减去一个期权价格，卖方呢是加上。然后你从图上可以看到，因为我们对于期权合约的买方也就是多头是吧？多头是主动的。对我有利就行权，对我不利就不行权。所以多头啊，它最不利的时候就是什么呀？顶多是损失一个期权价格，对吧？那么，对于空头呢，反而是就是最高兴的时候，就是多头没行权，然后它可以赚个期权价格。但是我们对于看跌期权呢，因为我们实际上是把这个。啊，执行价格 x 减去一个到期的市价，那股票价格跌，顶多你就说跌到零吧，因为它不可能跌到负数，是吧？所以它这个是有一个最大值，但最大值你其实书上也没有，我们只不过是就是说你从图上可以来看，就是说这个数额是什么呀？最高兴的时候是不是股价跌到零啊？那跌到零的话，那不就是差价就成了 x？但是你要把它那个期权价格减去，是吧？那这个不用去，书上也没有这个结论，是吧？我们只是给大家归纳出来的，你就记住。我们前面讲的那三个要点，是吧？买方和卖方彼此零和博弈，买方是主动的，卖方呢是被动的，对吧？另外呢要注意期权价格对买方投资成本，对卖方
徒手收就可以了。这是我们谈的有关这个，就是我们期权是吧？就是看涨看跌期权，其实都是这样，他们俩都是彼此是零和博弈的，是吧？对于买方是主动的，所以他顶多是损失一个期权价格，但对于期权合约的卖方，那他就没准了，是吧？就取决于未来的股价的情况了。我们一块来看书上的这个例六到二十六。他说，某期权交易所在2021年3月2日给了一份期权报价，标的资产呢是股票，这个期权的到期日呢是6月2日，也就是3个月到期的哈。期权合约规定的标的股票执行价格呢是27块钱，给了我了啊，X 是27。然后呢，看涨期权价格是2.5块，看跌期权价格给的是6.4块。然后呢，甲呢就购买了这个看涨期权，大家看甲呢。是属于多头买了看涨期权，该股票在期权到期日的时候啊，市场价格是37，然后呢又说，然后就问一下你，此时期权到期日价值精准意味多少？我们来看甲，他问的是甲，甲是买方多头，对不对？而且你是什么呀？买的是看涨，我们希望市价涨，那你注意到我们这个执行的价格是27，但是它的这个。到期的这个市价多少呢？是37，是不是市价涨了呀？对吧？也就是说，我这市价市场价格涨到了37，执行价格27，我就可以挣差价了。所以甲的到期日价值，那我们说好办了，那么就是用市场价格37减去执行价格27，我赚差价，对吧？然后他让我求净损益，那净损益的话呢？这个是10块钱是吧？到期，咱们净损益呢？你得把这个我们的初始买合约的2.5块啊，对吧？甲买了它了，十减去2.5块，对吧？这样就可以得到他其实真正赚了7.5块。但他就说呢，他说如果市场价值不变，它变了是吧？我们刚才谈的是甲作为买方，就作为多头这一方，是不是啊？甲作为买方的时候，但如果问你市场价值不变。甲是卖出了一份看跌期权，那么它是什么呀？空头了。那对于甲来说，它是空头啊。空头的话，你看啊，他告诉你说是卖了一份看跌，看跌期权是希望价格下跌。然后你就记住，既然希望价格下跌，而我们这个市价是不是涨了呀？所以多头是不是不行权？多头不行权，那我空头也不行权啊。对不对？那我也不行权，我价值什么？就是零，因为价格给上涨了，因为这是看跌。那么对于多头是希望价格跌的，它现在涨了，所以我们说就是期权合约的买方，也就是对多头就不会行权。但它不行权，我们怎么样？我也不行权，是吧？我只能按照多头权来行事的。那么我们来看净损益。那么对于空头来说，是吧？也就是我们作为合约的卖方，他当初啊。卖合约的时候卖多少钱啊？我看跌期权卖6.4呢，对吧？卖6.4呢，因为是看跌期权，所以怎么样？就6.4。啊，这是我们谈的有关书上这个例题，是吧？那我们再来看一道多选题啊，说有一项看涨期权，标的股票当前市价61，执行价格60，6个月到期，期权价格是5元，到期日股票市价67，所以大家一定要记住啊，我们在考虑。挣不挣差价的时候，是把什么去比啊？执行价格 X 和到期日的股价，你不要管当前市价，对吧？我们看的是到期日，因为是到期日，你考虑要不要？因为问的是到期日的价值呀，净损益。那我们到期日股价是67，67比60高，看涨期权。所以这样一来的话，大家看，对于我们多头啊，你看它这称谓，有的时候说买方卖方，说多头空头，你就记住金融术语。把合约的买方称为多头，合约的卖方称为空头，对吧？所以这样你就啊，经常会说什么做多做空什么的啊，就多头我们上是买，空头是卖哈，这是一个金融术语。那么由于市价涨了，所以这样一来，我们是不是要怎么样？我要考虑到期日这个市价，多头就要赚差价，对吧？就是67减去60，赚7块钱。而空头呢，那就反过来啊，为负数啊。所以多头是七，空头一定是负七，
那净损益呢？因为你的期权价格是5元，那我的净损益应该多少？净损益对于我多头来说，就要把七减去这个期权价格是2块钱，所以多头净损益是二，那空头就是负二啊，就是我们两个正好是零，就你赚了我就亏了，对不对？那你赚多少我就亏多少，我俩加起来的数额是零的，所以这个都是对的，所以我们这个 A、B、C、D 啊都是正确的啊。同学们好啊，我们到此为止呢，是把整个第六章投资管理这一章呢，我们都给大家介绍完了啊。投资管理这一章其实内容是很多的，其实它包括了我们的这个项目投资，也包含了证券投资。另外，它今年还增加了，比如像私募股权啊、期权啊，所以它内容是非常多的。所以从以往的考试来看，我们这一章的分数也比较多。首先我们来看我们这一章的基本要求。其实呢，它的这个需要我们掌握的，就是项目投资，可以说都是需要大家掌握的，是吧？包括现金流怎么测算，怎么评价。算它的什么净现值啊，什么那些指标的是吧？还有怎么去，比如说多方案怎么去选优啊，等等这些。另外，对于债券和股票，它的价值，还有这个内部收益率计算，这都是需要我们掌握的。那么需要熟悉的呢，就是有关一些，什么分类啊、特点啊，是吧？包括证券投资风险这些，容易考客观题的一些地方。还有就是今年教材啊，新增加的这个期权的到期价值和净损益，它也是要求我们熟悉，是吧？那么这个熟悉实际上也有可能就是考这种小的计算，是吧？所以也是需要，就是大家应该是也是要把握这个计算的。但是对于证券投资基金的业绩评价方法，我们在前面也讲了，是吧？它也有一些公式，但它是让我们了解，是吧？就比如说这个按照现金流时间加权的呀。还有什么之类的，什么几何平均等等啊？当然，我们就是一般了解一下。还有私募股权基金它的特点和退出方式也是让我们了解。但这个呢是，今年新增加的，就是私募股权基金这一块儿，虽然是需要我们了解，但是我觉得这个其实就按照我给大家讲的这个私募股权基金啊，它的这个募投、管退这四个方面，你去理解它，其实它的特点就很好把握了，是吧？那我们再来看。我们这一章的这个思维导图哈，我们教材实际上在这个一开头就给我们写的基本要求，也给我们画出这个思维导图。其实它就是我们等于说整个这一章各个节，还有就等于说每一个节下面的这些要点，它都给我们列示出来了。那我们可以一块来复习一下啊。我们整个这一章包括4节内容，第一节投资管理概述呢，主要是客观题的考核。那从我们以往的考试来看，可能最容易出客观题的地方就是企业投资的分类，对吧？就是不同的角度怎么去对投资分类，这个大家要知道。其实我们怎么掌握呢？其实直接投资就是项目投资，间接投资就是证券投资，是吧？直接投资是直接投资于我们生产经营活动中的那些就是我们的这个实物性的一些资产，而间接投资投资于金融资产。对吧？那项目投资实际上就是直接投资，所以你这样把他们的关系搞清就行了。还有这个发展型投资也称为是战略性投资，维持型的称为是战术型的，这个要特别注意举例。其实我们维持性的投资，我们书上举的例子，一个就是流动资金的配套，还有一个就是我们这个就是更新改造这种投资，是吧？就设备的替换重置这种投资，它并没有就是扩大你的这种规模，它是。实际上就是维持，只不过就是说我们更换设备啊，或者配套的这种资金投资，你就注意举例就可以了。那么对内对外是吧？那这个好说啊。那么我们对内就是说把资金投放到企业内部，对外的话，比如说和其他企业联营啊，是吧？或者投资购买其他企业的证券等等，都属于对外。所以实际上我们就注意一下各种分类，然后给出一些表述，我能够辨别。这个整个第一节其实客观题最喜欢考我们就是。企业投资的分类，而对于投资管理的原则呢，就是可行性分析呢，稍微要注意一下，并不是说可行性就只包含财务可行性，对吧？我们包括环境啊、技术啊，是吧？法律方面各个方面你都得要考虑，是不是啊？所以财务可行性是它的构成内容之一，但并不是说唯一的。所以他说财务上可行就可行，那不一定，对不对？技术、人员啊、环境各个方面是吧？那都要考虑是不是可行。那么第二节呢，就是我们投资项目的评价指标。那么这一节是需要大家掌握的，对吧？考试的时候呢，也是
特别喜欢考，几乎每年都要考。因为我们的这个评价指标书上谈了5个，这5个指标都是以现金流量为基础来算的。那么现金流量呢，我们强调就大家在做题的时候就是分三块，对吧？第一块就是我们谈的所谓投资期的，投资期的这个净现金流量就是负的原始投资额。那原始投资额，比如说对于新建的投资项目，购买固定资产、无形资产，它一定是已知条件，没有问题。但如果他说是利用旧设备，比如说我们让你考的是更新决策，那么一定要记住，我们如果是利用原来的旧设备，要考虑是一个机会成本，是丧失的变现流量，就应该考虑我们的公式是负的，括号里面一个是丧失什么呀？变现价值，还有一个呢，变现损失抵税。但如果是收益纳税要减去，但是整个外面加上一个负号，因为是丧失的，是不是啊？所以负的括号里面变现价值加变现损失抵税或者减变现收益纳税，而那个变现收益还是变现损失呢？是把这个变现价值和它的账面净值去对比。考试的时候变现价值是给的，那账面净值就是我们会计上的原值减已提折旧，对吧？所以这是初始流量的这个就是长期资产投资这块稍微注意一下。然后呢，垫资的营运资金呢，有的时候他考试需要你自己算，他就告诉你说我们要增加多少，这个就是存货呀、应收账款，然后呢，应付账款会增加多少？那你就记住，我们的垫资营运资金是增加的流动资产减去增加流动负债，那就可以把这个增加营运资金算出来，而且营运资金是垫资的，就是将来项目终结是要收回来的，是不是？这谈第一块，那么第二块，我们说营业期的，啊，我们到生产经营期的这个净现金流量，那我们给大家有3个公式，但是我们用的比较多的有2个，一个呢就是用这个税后的营业利润，就他考试他如果直接给了税后营业利润了，我们就用税后营业利润加上非付现的折旧啊、摊销啊这些非付现成本就行了。还有呢，就是他如果他考试给的是我们有关收入付现成本。还有非付现成本，那我们就要考虑税后的收入减去税后的付现成本，然后还要加上非付现成本的抵税。这是我们谈这个营业流量。那项目终结呢？回收的，我回收的这个流量呢？就是一个要记住回收营运资金，对吧？你原来垫资了，那你就要把那个营运资金垫资的数一定要回收。还有一个回收我们的残值，但是回收这个最终这个残值这一块的流量啊，要注意什么呢？如果要是说你的最终残值和税法残值不一致，那还要考虑这个残值的净损益啊，残值净损益它对税的影响，对吧？也是损失抵税、收益纳税，损失抵税加上。收益纳税减去，其实我们对于项目决策最难点就是流量的确定。如果流量你算好了，指标的计算就好说了。净现值呢，就是各个时点的净现金流量现值合计，或者说你把未来的现金流量现值减去原始投资现值。那年均净流量呢，是把净现值除以年均现值系数，现值指数呢，是把净现值的减号变成除号。内含收益率是找到净现值为零的那个折现率，啊，如果要是符合年均的话，我们就利用年均现值系数结合内差；如果不符合年均，它考试会给出你逐步测试的范围，就是我通过逐步测试找到使得净现值一个大于零，另外一个小于零，然后我利用内差法去求。那对于回收期呢，我们是分为这个静态和动态，静态回收期是不考虑时间价值的，对吧？动态呢是要考虑时间价值。那我们计算回收期的时候，如果是静态回收期，要是满足投产后前若干年的流量相等，而且相等流量值和大于等于原始投资，我就可以直接拿那个原始投资去除以那个每年等额的流量。但是注意，如果有建设期，还要记住加上建设期，对吧？你就可以用一个简化的方法来算。或者是呢，我们不满足的一些条件的话，你就用一般方法，就是累计收回原始投资的那个年限，你就把那现金流量去累加。其实也可以怎么样呢？就是你都可以把零时点的那个原始投资为负的流量，对不对？你就直接算从零开始，
都没问题，对吧？比如说，我们投资额初始有原始投资，那么我们要答题的时候就要有符号了。我们画图是往下表示流出，但是你要答题就哎，NCF0，比如说我说告诉你负的1000，是吧？第一年有这个有回报，比如200，第二年比如300啊，第三年比如说400，第四年500，以此类推，比如这样。那怎么办呢？你就从零开始，你就算个累计，就各个时点的流量你去累计。那你零是负的1000。那你第一年收回200，就是负多少？负800了。然后再收过300，就是多少？负500，以此类推。它如果累计为负，就说明没收回来；累计为正，就收回来。所以怎么做都行，对吧？你就按照我们，其实总而言之就是你要把原始投资给它收回来。如果要是说，我们这个在某一年还没收回来，比如说你用的是所有流量的累加，在某一年累计为负，说明它还没收回来，下一年累计为正了，那就一定是几点几年。那既然几点几年，就是几加上一个第几年的尚未回收额，就看它还有多少没收回来，对吧？然后分母就是下一年的净流量。那你也可以不算那个初始投资，只算它未来的流量，看多少年可以收回它，对不对？然后你也是看几点几年。总而言之，我们就是要考虑累计收回投资那个年限，你按照自己最熟悉的方法去掌握就行了，是吧？然后对于这个项目决策呢，对于独立方案，我们是用什么呀？内含收益率。而互斥方案呢，年限相同用净现值，年限不同，我们就用的是年均净流量 ANCF，对吧？当然，我们书上也谈了一个共同年限法，但那个一般是客观题，你知道。共同年限法也可以用于年限不同的互斥方案决策，但是在主观题的指标计算，主要就是。啊，年限不同，我们是 ANCF 这个流量要回算，是不是啊？就是净现值除以年限人系数的。但是方法我们得知道，还有一个什么共同年限法，也可以用来年限不同的这个方案的这个互斥方案决策。对于更新决策一个道理，如果年限要是相同，我们就直接比较什么呀？现金流出总现值就完了吗？而对于年限不同呢？算年均成本，而这年均成本就是负的年均净流量，其实原理都是一样的，是吧？那我们再接着看啊，就是我们的这个证券投资这一节要注意的。那么对于我们啊，等于说前面谈都是属于啊我们这种实物投资，是吧？这个等于说占了两节了啊，就相当于是项目投资啊。我们前面谈都是。属于直接投资，还有项目投资。那我们第四节呢，是证券投资，实际上是属于间接投资，是吧？那么包括第五节，是吧？也是属于我们的这个间接投资的。那么证券投资管理这一块呢，从客观题来说啊，大家要注意一下，我们特别喜欢考证券投资的风险。那风险呢，我们是分为系统和非系统。那怎么去辨别系统和非系统？系统是影响所有的。资产的因素引起的，所以像价格风险，我们讲价格风险是什么原因啊？是由于市场利率上升，对不对？还有呢，再投资呢是由于什么呀？市场利率下降，所以它俩的如果把这个含义搞清楚了，对吧？它都是由于利率波动，市场利率如果要是啊，我们上升了，价格是不是下跌呀？再投资风险，如果市场利率下降了，你再投资找不到那么高的收益了。那当然，这都是属于市场利率是影响所有的资产的因素。那么购买力风险呢？通货膨胀那更加是影响所有资产，所以这是系统。那其他的就是非系统了，是吧？包括有可能违约，也有可能不好变现，是吧？也有可能破产，这都是属于非系统。所以注意它的风险的这个类别。然后我们对于债券投资和股票投资呢，要会算它的内在价值。对吧？我们要会算，就是我们用 V 吧，会算内在价值，另外也要会算他们的内部收益率 IR。那么内在价值都是未来的流入现值，对于债券来说，它的未来流入是利息、到期本金；而对于股票，我们一般是永久持有，就是未来的股利。那就注意，股利恒定用永续年均公式，如果股利是逐年稳定增长，我们用 D1 除以 RS 减记。那么还有就是阶段性的呢，那就是前若干阶段你就一期一期去复利是吧？后面一般它也是符合，要么是零增长，要么是固定增长，
我们利用两次折现，是不是这样啊？然后就是它们的这个内含收益率。那内含收益率，我们的原理就是使得未来的流入现实等于流出。对于债券投资的内含收益率，只能是逐步测试结合内差。而对于股票投资呢，对于零成长来说，那它实际上就是我们就是用预期的，就等于说，因为它零成长，就是股利 D 除以 P 零，就是股利收益率了。但如果是固定成长，是 D1 除以 P 零加 G，就是预期的股利收益率，再加上一个股利增长率，那个股利增长率也称为资本利得，资本利得收益率或者股价增长率，对吧？我们也推过，所以这两个呢是需要大家掌握的，是吧？因为考试也特别喜欢考我们计算。那么第五节基金投资和期权投资啊，特别是像私募股权和期权合约都是今年新增加的。对于证券投资基金，其实从它考试来看，它主要是一些客观题啊，比如说，不同角度的这个基金的这种分类，是吧？那么它各种分类它的特点啊，把握各种分类这种特点。然后呢，私募股权投资基金也是要注意它的这个特点啊。那我们也给大家强调了，就是说你可以从这个啊它的这个运作的这个情况，首先要募集是私募，非公开发行啊，募投呢？他只能投私人股权，对吧？就是非上市公司股权，或者是上市公司非公开发行交易的股权，它只能是私人股权，对吧？然后呢，管是什么呢？他一定要考虑什么呀？就是我们要考虑投后管理，对吧？我们说私募股权的特点是什么？它是一个耐心的资本，它的投资周期长，流动性差，对吧？它是希望未来一旦能够，比如说这个把这个公司管理好了，它未来能够上市啊，那么它就可以退出了，对不对？所以它要有一个注入非财务资源，有一个投后管理的问题，然后最后还要退啊。那么退的话有哪些方式啊？最好的就是 IPO，对吧？然后就是或者就是可以通过我们那个新三板，是吧？挂牌上市，挂牌这个转让，当然也可以就是对于没有上市的，我们也可以股权转让转给其他股东啊，或者转给如果其他股东同意的话，那么我们转给其他的股东也可以，就是股份转让。当然，如果失败的话，那就是清算，是吧？所以它的退出的方式有哪些？还有私募股权投资基金的特点。另外，我们说还谈了私募股权和风险投资基金这两个的特点，就它俩有共同点，都是股权投资基金。我们国家目前的股权投资基金都是私募的，是吧？就是说它都是非公开发行啊。那么，他们都是属于等于说，投资对象也都是属于那种私人股权，是吧？不是不像证券，证券投资基金的话是，就是证券交易所公开交易的那些证券，或者银行间市场上那些公开交易的证券。但是私募的话，它的都是私人投资。那期权合约呢，就是要注意一下它的，一个它的这个分类，对吧？我们说欧式期权、美式期权，还有呢，看涨看跌，分别指的是什么？对不对？那么我们这个欧市是只能在到期日，美市是可以到期日之前任何一个时点。然后看涨是买权，看跌是卖权。那么让我们算到期价值和净损益的时候，我刚才给大家强调了三个要点，是吧？买方卖方彼此是零和博弈，买方是主动的，卖方是被动的。然后呢，期权价格对于买方是投资成本，对卖方是出售收入。然后你就期权就是要赚差价的，怎么个赚法呢？多头是要赚差价，对吧？空头是只能按多头选择形式。那么这个赚差价呢，一定是要顾名思义。如果看涨期权是希望股票市价涨，市价超过 X；但是看跌期权，我是希望市价跌，是希望我们这个市价跌得越低越好。所以你要赚的差价是卖价那个 X 减去到期价格，是不是？所以这样去把握就很好确定了。那我们这一章的思考题呢，教材里面列了六个方面，我们可以大致过一下。第一个呢，就是说项目投资的投资期、营业期、终结期分别涉及哪些可能的现金流项目。投资期的话，我们讲就是付的原始投资，对吧？那它的投资，我们刚才已经强调了，你不仅要有钱买长期资产、买设备、买无形资产，你还要有钱周转，还要垫资营运资金，对吧？这是投资期，而营业期有哪些呢？那我们其实，如果按照直接公式，就是收入减付现成本，
还要减去什么呀？所得税，对吧？但其实这个公式用的很少了，我们用的方法都是间接法，就是把这个税后的营业利润要加上非付现成本，就会计把非付现成本给减了，别减，加回来。还有就是我们用什么呀？税后收入，把收入，这个收入指的是营业收入啊，把收入乘一减去税率，再减去一个付现成本，也是乘个一减去税率，最后要加上非付现成本抵税，三个公式，对吧？结果完全一样，你就看他考试哪个数据好获得就用哪个。这是我们谈的营业期啊，营业期的流量。而对于终结期，就是营业期，我们实际上是分成这么三个公式，但公式结果完全一致的哈。那对于终结期呢，就是回收，那它的回收额包括回收营运资金，以往垫资的营运资金，项目终结才收回，还有回收什么呀？我们固定资产的这个残值。另外，我们讲了，如果最终残值和税法残值不一致，还要考虑残值的净损益对税的影响。这就是我们有关的流量啊。然后他要你梳理比较各个项目投资评价指标的优缺点啊。那我们说净现值它的这个就是说优点的话呢，实际上我们可以这样来看啊，就是我们所有的，比如说净现值、现值指数。还有这个年净流量啊，内部收益率，相比较回收期来说，是考虑了所有的现金流量，对吧？另外，他们对于单一方案评价可行与否是一致的，对吧？但是呢，我们说净现值这个指标呢，还有包括年净流量是属于什么呀？绝对数的指标，所以不便于独立方案的这个就是选优的问题。还有呢，净现值和年净流量相比，净现值只是适合寿命期相同的互市方案决策，寿命期不同呢，我们要用年净流量，对不对？然后对于我们的这个就是现值指数和内含收益率呢，他们是适合对于这个独立项目，便于投资规模不同的独立项目投资效率比较。但是如果是互市方案选优，我们上不用这个就是现值指数或内部收益率。通常我们对于这个的独立项目选优是以内部收益率为条件的，是吧？会为前提的。然后还要注意什么呢？就是内部收益率这个指标，它是可以揭示方案本身能够达到的收益率水平，其他指标都没有办法揭示。但是内部收益率也有缺点，就是它这个指标不能直接反映风险，而其他指标通过考虑折现率可以考虑风险，对吗？然后等到回收期呢，是没有考虑回收期满以后的流量，所以不能衡量盈利性。只能衡量几年收回投资这个流动性，但是不能衡量盈利性。然后呢，我们说这个回收期这指标可能就会有什么呀？容易就是做一些，就特别是对于一些长远的发展战略项目，可能会有一些错误的选择，因为它没有考虑回收期满以后的流量。所以这种特点你并不是死背，因为我们考试也不考你怎样题，它是给出选项，你对比来把握，是吧？然后呢，就是寿命期不等的互市方案决策，我们说两个方法，一个是共同年限法。就假设方案可以重置，我们用他们的重置，一般是最小公倍寿命期，用重置后的净现值去比，或者最简单就是用年金净流量。当然，如果两个方案折现率不同，我们还要把这个年金净流量除以折现率算永续净现值，是不是？那第四个让你考虑常用的股票估值模型，股利恒定，那就是永续年金 D 除以 RS，股利固定增长 D 比上 RS 减记，是吧？如果是阶段性的，就是分段来算就是。又问你证券投资的风险，我们刚才已经等于说复习了两大类是吧？系统还有非系统。系统的包括价格风险、再投资风险、购买力风险。那么非系统呢？那什么破产啦、违约啦是吧？变现啊等等，就这些。那么第六个，他问你如何计算买入和卖出看涨期权时的净损益啊？那我们其实对于这个给大家强调了，对于买入的话。因为你是买方是主动的嘛，所以呢，你在考虑的时候，就是说价格上涨，因为它是看涨，价格涨了，那我就挣差价，对吧？我就是要考虑那个市价 AN 减去我们的约定好的执行价格 X，但是要算净损益呢，还要减去我投资的那个价格。而卖出呢，你就把它这个买，刚才那公式外面加个负号就完了。但一旦价格下跌了，那我们这个买方就不行权了，它到价是零，它就会
只损失了你的那个期权价格，就零减去期权价格就净损益了。而这个卖方，你把它加个符号，是吧？买卖双方彼此零和博弈，也就是我们前面讲的三个要点。好，这是我们谈的有关第六章投资管理呢，大家需要掌握的一些主要的内容。那我们这一章的内容呢，就介绍到这里，谢谢大家。